后一行，经文呢先念一遍，208页最后那一行，譬如有人义端为义，一人端王，如是二人若逢不逢，或见非见，二人相遇，二意念身，如是乃至从生至生，同于形影，不相乖异。先念到这里，我们现在继续来看这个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这个讲究用功夫的话，那么这一章啊是最重要的一章。那么前面开头啊已经把要大势至菩萨把他原来的这个因缘都说过了，那就是说他从过去很多很多世界以前由这个超越光啊教他念佛三昧，那么就上回教我们讲到这里为止。今天继续啊，譬如有人这两段这是讲比喻，前面那个各位大菩萨就从他们呢过去从这个十八界七大这些个各每一个法了个人由他们的这个入了圆通的，那么这是大势至菩萨，他是由念佛来入了圆通，那个入了这个由念佛入了圆通啊，那么在大势至那个时候啊，所谓念佛三昧啊也是不容易的，要是容易的话，何必从那个时候一直一直念到后来啊才能成就的呢？这个我们现在修的念佛三昧了，就比大势至菩萨容易多了，因为在大势至菩萨那个时候，他在阿弥陀佛之前呢，我们现在念佛念的这个是阿弥陀佛啊，那个不相同的，这个我们必得要了解。在上一回讲的最后那一句，那是超日月光教大势至菩萨念佛三昧，那么这个念佛三昧啊，所谓三昧就是正定，入了这个大定了，那么我们现在讲是看过小阿弥陀经里边，就是得到一心不乱了，得一心不乱就正果了。那么这个念佛三昧是先要念佛，念佛之后啊，念到功夫好，才得了这个三昧。得了三昧啊，就是得了入了正定了，那么这个才能够啊得这个一心不乱。一心不乱就是从开始念佛而得到一心不乱呢，也就是说得了念佛三昧呢，这个怎么个做法，我们上回发的那个第38表啊，那个表里面呢有一个很扼要的解释，我们各位把表带来的话就先拿出来我们对照着来看一看。
这个是讲这个表这个第一段就是说一心二说啊，一心指的就是一心不乱的、怎么样能够得到一心不乱呢？那就在持念念佛的时候，我们在学的在这一章学的时候啊，前面上一回我们也共同的也了解了念佛有四种方法啊，观相、观想、实相、持名。那么这个我们现在所学的话就是持名念佛。为什么呢？葡萄讲修这个念佛法门呢，是三根普杯呀、如果是就这个用功夫的方法来讲啊，那个观相、观想，尤其是实相这三种念佛呢，都不是这个普通人能够修的，那都是中等以上的根器才能够学啊。那个尤其是实相念佛，那谈何容易啊，那上等的啊。所以呢，要真正谈上无论上等根器、中等根器、下等根器，上中下三根普杯的话，只有这个持名念佛。为什么呢？这个持名念佛啊，这个讲到这个容易的地方，简单几句话一学就会了，只要肯这么念的话就能以成功。要是你要把念佛的这个理，也就是道理要讲明白的话，比如说是下等根器了，就是中等根器的话，也不是短时间就能明了的。而要讲就是究竟的彻底明了的话，那个大菩萨都不行的。那后边那个祖师就讲，唯佛于佛乃能究竟呢，只有佛，佛道通。所以这个讲的最高境界只有佛才能了解。所以这个持名念佛实在就是三根普杯。那这样的话，上等根器呢，一般说我是不是上等根器，我是中等根器啊，那我会不会学一学这个念佛法门的持名念佛呢？可是要算一算看看，这个方法呢，下等根器都能学得成功啊，我们中等根器呢 修这个方法不是成功的更快呀、我们快一点成就不是更好吗？所以这个基于这个理由啊，我们无论是哪一种根基的话，对于这个持名念佛都要修这个最好。这第一段叫一心二说啊，一心就指的一心不乱。在上一周呢，我也根据祖师的注解，过去学公恩师在讲的时候也特别强调的啊，叫大家注意这个心字。他老人家说过，这个观相、观想、实相这三种念佛啊，都是不要用口的，都是要用心啊，用心思在那里那个观呢、那么这个实相呢更是更难了。因此我们要了解，我们持名念佛了，不要认为啊我们多么用口来持
用口来念就够了。如果我们用口来念呢，忽略了用心念的话，那就是用功用错了。第一的就是说，口念的时候要这个名号要从心里起来，念出声音来又要听从耳朵的听回，还要回到心里去，那就离不开心。这个是呢，就是在念佛有声音的时候啊，固然是不离开心，要是不念出声音来啊，又在忆佛，念佛是一般说有出声念是有声音啦，默念的话，默念的话自己还是有声音的，不过是人家听不见而已。那么到了忆佛来了就没有声音了。忆佛的时候啊，就是完全用的是心思在哪里用功，也可以这样说，我们用口念耳听从心里起来呀，这是完全的啦。但是这样念的话有时间性的，因为我们任何一个念佛的人，你不能够整天的在那里念佛啊，你还要做别的事情啊。你当你做别的事情，你这个或是在这个外面跟人家办事情，或者在公共场所，那你要出声念有很多不方便的，那叫依附，这个依附就不是用口的了。那么这就说我们不能够整天的在那个用口来念佛了。那这一章里边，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里边教我们念佛的方法，要净念相继呀。所谓净念相继，你这个心里边呢，把这个净化的清净的念头啊，不能这个间断的，要一直相续的保持这个净念。你要维持这个净念相继的话，那就要知道用这个心就非常重要了。虽然我们不是在这个做功课的时候，或者也不是在道场里面集合集体来念佛的时候，我们都不是用口念的时候啊。不是在用口念的时候，我们用忆佛，用这个心在这个忆佛，那就能够净念相继了。这表里面说这个一心二说啊，二说是一种是事一心，一是理一心。事一心怎么样的这个入手来念呢？下面呢这几句都很清楚的，我们看一看。试一下呢，就把那个佛号啊句句分明啊，把那个阿弥陀佛的佛号，你念六个字也好，念四个字也好，按照个人的这个习惯，一句一句的念得清清楚楚的，叫句句分明。这个念念相续啊，念的是一句一句的这相续的念下去，中间不能断，更无二念呢。这个所相续的，所指的就是这个佛号在这个念头里面，除了这个佛号，念的佛，念阿弥陀佛的佛号，没有别的念头，跟我二念。
这个如果不明了用心念的话，这就很难明白了。嗯，比如你这样句句分明，念念相续，更无二念，那好了，那我们除了早晚功课这么可以这么做以外，其余的时间，在学校念书的还要上学，教书的也要上学，办公的、做生意的，个人有个人的职业。就是在寺庙里边的话，他也有其他的工作啊，也不能够全天候的这么念念相续啊。要知道这个念念相续是什么呢？佛号虽然不能用口念出来，说了这个时间地点种种的那些限制的话，不能用口念的话，你忆佛的话，什么叫忆佛？你起了念头，念头一起来，你的念头就跟佛号啊结合在一起。所以现在更无二念呢，你这个念头起来的话不会跑到别处去。我们一般不念佛的人呢，或者是不是学佛的人呢，普通人他这个起念头啊，就是在世间上跟这个跟人家争名夺利了。普通人不跟人家争名夺利，想的也是为了自己的想啊，想不到这个念头不会放在这个佛号上面的，那个念头啊都是不清净的，都是妄念，妄念才造成一个人的生死不断。那么我们念佛法门呢，虽然是特别法门，普通法门一定要把这个见思惑无明尘沙惑这个种种都要断干净的，才能了生死。我们念佛法门呢，那就换换环境，在这个世界，在我们的娑婆世界啊，念佛当然能够断，当然这一生断不了，跟普通法门一样的，不是绝对不是这一生能够证果的。因为这个关系呢，我们到发愿到极乐世界去，一到极乐世界就很快就能把这个这些种种的烦恼都能把它断得干净。那么就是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在这个娑婆世界呀，我们比较快一点了。你虽然没有断过，没有正果，没有断惑了，只要把惑扶得住，临命终了的时候呢，能平时能够扶得住，到临命终的时候就能扶得住，能够扶得住这些烦恼、这些迷惑颠倒啊，就能够往生，这叫待业往生，这是特别的这个。法门就在这里。那么这个怎么样复活呢？这个是一些念佛啊，更无二念呢，那就是平常这心不会乱跑。平常心不会乱跑的话，不跑到那些个那个争名夺利的那些场所去，那么先收回来，先能够收回来，不跟人家争名夺利，你这就是帮助了，你这就等于做，就等于诸恶莫作了。因为一切的罪恶的事情呢，都是为了争名夺利才衍生出来的。你没有这个心理的话，没有这些妄念的话，就是不会造恶业，
不会造恶业就是诸善，就是众善，众善奉行在那里。再加上我们随分随力做一些功德，那当然更好。那么这个念头不要乱跑，念头不要乱跑，这就做功夫啦。再把这个念头起了，这个念头啊，就结合在佛号上面。这个念头要知道，要分析起来就知道，念头我们众生念头啊，有清净的念头，有这个虚妄的念头。你虚妄念头不会乱跑，就不会造恶业，那就很难了。一般人做的话都不容易了。那么这个清净的念头啊，起来就是功德。怎么样清净念头起来呢？就是说我们知道念佛法门呢，佛号一提起来，当然你念佛念出声音来当然是更是的了。就是没有念出声音来的话，只要起了念头，那个佛号就跟着起来，那你这个念头啊就不是妄念了，就是净念了。净念跟佛号同时起来啊，那个妄念你不要驱逐它，它自自然然的就消失掉了。对，所以我们要讲这个，要讲助功夫的话，你去了妄念就是很难的。这个要讲清楚，就是说普通人呢，他一定起妄念，起了妄念一定是到外面乱到处攀缘，跟人家争名夺利。我们修佛的人呢，妄念起来，你知道这是妄念呢，不要到外面攀缘，不要跟人家争名夺利，你这就不错了。但是这个不容易的，这个把这个妄念让他不要攀缘呢，就是你一起念头的时候，就跟这个佛号连在一起的话，那妄念自然的就是不会到外面跑了，它自然就是伏下去了，妄念就伏得住了。妄念伏住与佛号同时起了，那是净念，那就是净念相继。你了解这个方法的话，你就知道念念相续更无二念呢，你才不会有疑问的。否则的话，你是更无二念，我们这个一天到晚念头太多了，我们还要做事情，还要种种的，那我不只有这一个念头，没有别的念头，那怎么得了啊？你要知道，这个净念一起来，跟佛号这个同时起来，妄念就去下了，这就净念相继。再说起了这个净念的时候啊，这个净念呢，对于我们你做生意也好，你这个上学也好，办任何事情呢，不会冲突的。不但不冲突，而且你那个净念在哪里主导你办事情的话，就一定办得好。因为你净念在哪里做主啊，一切都是从理性上出发的，那你智慧就出现了，那智慧可以对于思想一些事情都能处理得非常恰当啊。要了解念念相续更无二念，他这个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念头一起来就跟佛号在一起，那是净念。妄念呢，妄念你净念起来的时候，妄念就浮下去了。你能够这样念念相续更无二念呢，那就下面这一句啊，这个效功效就出现了。它的功效什么呢？不为内惑外境所乱呐。内惑就是我们每个凡夫众生啊，我们自己心内啊，都有种种的迷惑颠倒。
啊，那个太多太多了。这个主要的就是啊，贪求的心理啊，这个贪求不到，就是嗔恨心就出现了。这个怎么就有？为什么有他有他呢？不明了种种的道理，就愚痴啊，贪嗔痴这三毒。除了这个三贪嗔痴三毒，还有啊这个傲慢，这个疑惑，这个恶见。这个六个根本烦恼啊，再有这个根本烦恼，再把它详细分开来讲，那就太多太多了，那就很难说了。那么这种内惑，这个内惑，我们普通的烦恼中内惑中的人呢，自己一个人在家里，没有外面的这个事情来勾引的话，我们自己在家里坐都坐不住啊。这个坐都坐不住，心里还是乱糟糟的。何况你自己心里都是静不下来了，那火都是往外发了，何况外面还有那些外经。外面什么经呢？眼所看的境界就是色啊，耳所对的境界就是声音呐、这个眼耳鼻舌身所对就是色声香味触，外面那个无尘，尘就是灰尘呐、那是外境啊，那个境界不管是好的是坏的。啊，一对照这个那个，跟我们五根一相对的话，就被我们五根呢吸收进来了。他就外面这个无尘这个五种境界一出现呢，他就引诱了我们内在那些烦恼出现了。比如我们这个贪求心本来很重的，加上外面呢。那个人事地物这些东西一出现呢，就把我们贪心很快就引出来了，是内在的这个烦恼这些火，遇到外面的这些勾引我们内心的那个那些这个外境啊，两者内外一结合，那我不得了了，我们这个凡夫啊。平常你说是这个成天的在那里就为这些事情在那里烦恼，为他所乱，从生到死都为这些这个内惑外境在那里扰乱呢、我们不能够安静。果然我们像能够把这个佛号啊，念念相续，更无二念呢。那些内惑呢，起不来，外面的境界就来了。境界来没关系啊，只要我们内惑不起的话，那就是这个，跟儒家的经典所讲的“视而不见，听而不闻”呐。外面再好的这个再。那以勾引人的做坏事情那些外境怎么样的话，我视而不见，虽然是看是看了，看我心不在也，心不在也视而不见呢。所谓心不在也什么呢？就是妄心不起来，妄心不起来，遇见外面的妄境啊，他就引诱不到我们了。这样的话就是呢，不为内惑外境所乱，我们心里就不乱了。心里不乱的话，那么你就可以得到一心，叫一心不乱。
这是事义心。那么要叫理义心的话，理义心念佛三昧啊，那就是说这个比较难了解一点，了解一点难了解呀。那么经文里边呢，这些祖师注解呀，就要拿这个用比喻的话，比如呢，吉与道啊，吉道双融，讲这个理，理就是要懂得我们自己有的这个有本性。我们的本性就是一个理的一个本体，就是自己的一个心的这个本体，就本性。本性是怎么样的呢？你要了解自己本性，本性在哪里，自己怎么了解呀？所以这个祖师就用这个两个字的极道的两个字，极极指的这个真如本性啊，如如不动的，它是一种一个静态的，安安静静的不动。照呢，照就是由那个静态的那个本体呀，发出的作用。照是观照，观照的作用。那么这个即是体，照是用，这两者呀，即与照这两者呀双融。你不能说是这个啊，即是在这里它是个体，照呢是在里它是个作用，不能分开来两回事情，不能分离，它是一体的。那么这个这就是我们本性的时候啊，它是这个最安静的，但是要了解最安静这个体呀，无所不在呀，那就是这部经里边讲是清净本然周遍法界呀，清净本然周遍法界呀，是没有哪里不是自己的这个安静的这个寂静的这个本体。这个本体即使无处不在了，不但我们这个台湾这个小地方，就整个地球，我们这个体的都包含。比如说整个地球吧，就是释迦牟尼佛所教化的三千大千世界，这个娑婆世界也都在我们这个一个集体之中。不但释迦牟尼佛这个三千大千世界，十方世界这个恒河沙数那么多的大千世界，西方极乐世界统统包含在内，都在我们的一个集最极静的这个本体之中。那么这个本体即使都是这样的话，那我们一念佛招就发出来了。你没有起这个招的作用啊，虽然极乐世界十万亿佛陀以外的那极乐世界是在我们心里，在我们心里，你知道不知道？你心里有没有西方极乐世界呀？人家讲的我们还怀疑呢，这什么原因呢？就自己没有招啊。普通法门，不管他念佛不念佛的，是不是哪一宗的，他要真正通的教理的话，
他都不能够否认西方极乐世界，不过他不发愿，你到那里去就是了。他虽然不发愿到那里去啊，他不能否定有西方极乐世界。为什么呢？他一通理的话就知道，我们这个心性是极静的，这个本体呀，无处不在。即使如此，极乐世界你怎么能否定呢？它事实上就在那里。问题呢，就是你起了观照，一照就照得清楚了。他们别的宗这个大彻大悟，这个起了这个理通了之后，他就知道有极乐世界。那虚愿老和尚他就劝人家念佛，他是禅宗的，说真正能够证到就知道有这个境界啊。那么我们念佛呢，你提起了佛号的话就是招了，我们本有的这个本体本心性就是极，但是你心性起了个，从你心性里面起了这个清净的念头的时候啊，你就是招。你起这个净念与你本有的这个清净本呀的这个极的本体呀、啊，没有分开来，你要双融，融会一体。这一句分清楚，极照双融。那么就是还有一句话，就是心佛见明。你怎么样极照双融呢？是极的时候同时就有照，照的时候同时就有极，极照同时候的，不是分开来的。那么这个即使同时候的融会这个一体呀、啊，那么这个心佛这种之见呢、啊，泯就泯除了，不存在了。心是啊，我自己能念的心，佛呢是我所念的佛，这还有能有所啊，还有这个能所的知见呢、啊，还有分别的。你懂了这个理的时候啊，那个我念佛就是跟自己念的心是一样的，念心呢、啊，也就是跟念佛是一样的，心念佛念是这种分别的知见呢、啊，就不存在。你一有了分别知见存在的话，你就不能够入了那个理。所以心佛见明，有自己能念，有所念，这样的话就分出人我这种这个知见了。有人有我这种知见的话，就有种执着，这就是情啊，私人的这个私情就出现了。把这些个这种人我能所，能就是主动的了，所是客观的。好讲是什么？实际上讲的真理呀、啊，没有主观的、客观的，一体讲的真理。这个本体上面没有这些分别的，你有这些分别就没有办法来明心见性。所以要这个心与佛这个分别之间呢，泯就是消除掉，消除掉以后没有这个念，怎么样呢？无念而念呢、啊，
什么叫是忤逆而逆呢？这个上面是吉而常招，吉是忤逆，而虽然是吉是忤逆，而又长时期在那里有这个照的作用。吉而常照就是忤逆而逆。反过来呢，照而常吉呀，照是有念，吉就是无念，照而常吉就是念而无念，这就明了了。我们不能说是啊，你要念到无念而念呢，念而无念呢，这两句话怎么解呀？无念而念，你要了解这个无念是就那个寂然不动的那个整体，那个本体讲的。这个本体一起照的作用的时候啊，就是有念，这就无念而念，有无念而有念。虽是无念而有念，但是你这个念的有念呢，这念的不是虚妄的这个妄念。是招，它有这个招的作用，就是招而常吉。你虽然招，这招是这个，不是我们凡夫，你用心思，一用心思就是乱糟糟的呀。他这个招的时候啊，招的时候就是从那个体里边呢一体的，就在招的时候就是非常安静的。他仍然还是没有乱动，他还是精的，就是照而常吉。就是不管你怎么用的时候啊，都是在那种定的大定之中。这就吉而常照，照而常吉，这就是无念而念，无念而无念。这个无念而念的，就是不动常住啊，那就入了那个体了，就证到那个真如本性了。这个讲的时候，所以啊，事理分开来讲，用功夫的时候啊，统统要从事方面来念。我们持名念佛，不论我们是不是懂这个理了，这个理说实在的话，我们真是不懂。虽然祖师注解解释算是清楚了，我们实在是不懂。中国人要懂的话，只有孔夫子懂。为什么孔夫子懂呢？即道这两字就是孔夫子讲的。孔夫子在《周易修辞传》里面就讲：“寂然不动，感而遂通啊。”那这个佛经翻到中国来了，那个翻译经的人、注解经的人就借用这个字来表示真如本性。孔子讲那个寂然不动，感而遂通的话，后来注解孔子的经书的时候，谁能读得清楚啊？读不清楚的，可见他懂得太少了。那我们现在懂了，懂我们还是根据祖师说出来的。你要体验的话，要真能明了的话，必得要从事实上，从事修上面来念呢。千万不要认为啊、哦，我们理讲清楚，我们现在就是理念了，理智啊，不要自知了，不行的，必须要从事实上来用事实名念佛。那要事实名念佛功夫到了，理就通了，就明了了。
这个以上讲的这个示意性念佛、礼仪性念佛，就是讲的持名的，这是最基本的这个念佛的方法，我们必须要了解。下面这个经文呢，就讲这个念佛的这个比喻了。譬如有人一转为一，一人转往啊。譬如有两个人啊，有两个人，这两个人呢，一个人呢，他专门的那个一，一是什么呢？一是心里的想念呐，想念呐，想念的时候就时时刻刻心里放不下了，这叫一呀、啊，啊。那么一人呢，专往。另外一个人呢，他就不依，他忘记了。要知道这两个人他有关系的，如果没有关系，谈不上依，谈不上忘啊。就拿这个取一个代号，甲乙这两个人吧。甲这个人呢，专门这个来想念乙。这个乙呢，他就专门会忘记了，他就不想念甲。第二人若逢不逢，或见非见。像这一个人呢，这个甲只在想念乙，乙不想念甲，会忘记了。如是讲这样的情况，这两个人呢、啊，这个甲乙两个人呢、啊，若逢不逢啊，或见非见。普通说是呢，这个若逢指的是甲，不逢指的是乙，或见呢指的是甲，非见指的是乙。这个讲呢，不是不可以，但是比较，不那么理想。应该再讲一下，我们老师过去这样讲的时候啊，是这两个人，甲乙这两个人，这两个人是啊，这也是一个是个因呐、啊，啊，那个，那么他这一个人在一，一个是不一，若逢逢就是不期而遇的叫逢了。若是要把这个字分清了，若是相似的，好像是疯了，实际上没有疯。或见呢，或是真实的，或者是真见到了，而实际上没有见到。说这个第一句是这个甲在那个造的这个因呢，怎么造因呢？他成天的在那里想念乙，乙就是想念乙，想着想着的时候啊，就出了现象了。你比如说我们一个人呢，想念某一个人，你日夜在想，日夜在想呢，或者是夜间做梦就遇见了，或者不是夜间做梦的时候啊，平常呢，眼睛看花了也遇见了，就出了个现象。若逢不逢是这样啊，若逢好像是逢着了，如同在做梦，又如同在这个出现那个幻象出现了，若逢啊，实际上呢没有逢到，那不是真的，是这是讲那个这个假在那个造的这个因呢、啊。或见非见。这两个字开头两个字要注意了，上面是若，若是假设的，不是真实的。这个或呢，这是或然呢，这是叫事实啊。或者是见到了，或者真实是见到了，关键呢又非见什么呢？这个假了，真是在一个场所他见到乙了，见到乙没有见到面呢，远远的。远远 像,
想向这个姨打招呼，但是这个姨啊，哎，没有见到他，啊，或见非见。那么上面这一句是讲那个音，他沉浸在这想，想幻想了一些事情。下面呢，或见非见呢，事实是个果，哎，想了之后就结成了果，真的见到，真的见到啊，实际上非见什么呢？两人还是没有见到，甲知道他，乙还是没有，就是等于一个人呢，在路上呢，当面错过了。那么在这里不妨就先说一说吧，讲到这个意，这个真实的意思上面，阿弥陀佛成天在想我们，我们是。我们这个疑啊，我们就忘记了，我们果然真的不会忘记，就像这个我们也一样的来想念阿弥陀佛了，那是一念佛就出现，阿弥陀佛随时都在想念我们，都在忆我们，问题是我们现在不会忆到这个佛啊，你念佛的人几个人成天在那个你忆佛念佛啊，真是这样的念佛，就是一想念佛就在自己心里边，阿弥陀佛就出现了。想出天哪，比如没说完，那就是跨年度了，在这过了新年之后啊，再继续。今天呢就是讲到这里，那么就是放寒假了，提早啊祝各位啊新年如意，有这个光寿无量。